今天我们来打屁雕刻啊！我们今天打一只小蝗虫，然后呢，我明天对它进行修光雕刻哦，就这样子。下面我们要开始打屁了啊！我们先把它蝗虫的头部给它雕刻出来啊！我用的是这种三角刀头，这个是小雅白，因为木质比较软，所以呢用三角刀头就可以了。而且我打屁的范围也是小范围打屁的，所以不需要什么清地刀。像这个样子哦，我们一只的小蝗虫出坯就打好了啊。
那我明天对它进行休光啊，再见。